许我素颜 AI 之城的告白，第1章光纤背后的裂痕。乔一言站在 Neuroskin 总部的落地窗前，俯瞰新加坡的城市天际线，他的脸映在玻璃上，泛红、干燥，因为脱屑而显得疲惫不堪。这张脸曾是他的武器，如今却成了他最脆弱的破口。他是公司新进的 AI 工程师，专精于情绪辨识模型与回春皱纹算法。名校毕业的履历耀眼，外貌更是公司内部论坛的热门话题。他知道，在这个颜值及实力的世界里，研讨会的素颜绝对是一种无礼，一种冒犯。但在新加坡的湿热与高压环境下，他的皮肤开始反抗，泛红、刺痒的小红疹，这些凸起像是他内心的焦虑与疲惫在脸上开了口。他因此更加不敢素颜进会议室，甚至不敢在镜子前停留太久。他的思维一直环绕着蜂巢雷射、医美护肤、遮瑕膏与虚伪的滤镜。他开始怀疑，那些护肤品、雷射疗程真的不能帮助他吗？破坏与再生是一种真实，还是另一种的心理幻境？第2章，姊妹的镜像，还是镜像？乔艺林是她的姐姐，也是她的镜像。艺林在台北经营一家连锁美容工作室，业务接了医美团队，使他对蜂巢、飞梭、点阵与空泡效应等名词如数家珍。他相信科技能改变一切，包括他那段被未婚夫抛弃后留下的疤痕。你的皮肤问题是因为你不够积极治疗。艺林在视讯里说，我试过了，蜂巢激光、MELA透镜、空泡效应，我什么都试过了。一言在午休时间低声回复，那就是你没坚持，我每周都打1次，胶原蛋白增生的很明显。你的脸很好看，但是你快乐吗？艺林沉默了。他的脸是他的盔甲。他不懂一言的崩溃，也不懂他为何相信14天不洗脸。机械毒说的不擦保养品，只用清水，要信任自己的自愈力。你疯了，艺林说，我只是想知道，脱离这些东西，我还能剩下什么？一言回答，第3章，沈浩洋的证据。沈浩洋 Neuroskin 的法务长，出身名门，冷静或是冷酷，一如算法。他第一次注意到一言，是在一次 AI 伦理审查会议上，他反驳了他对情绪辨识模型的法律风险判定。你太相信数据了，他说，而你太相信直觉，他回。他对乔一言的皮肤问题并不陌生，沈浩洋的前女友就是激素性皮炎的患者。长期依赖类固醇让他生理上免疫失调，最终造成心理上的崩离。他不相信蜂巢雷射的奇迹，也不相信护肤品的承诺。他只相信科学证据，相信长期追踪与自我修复的力量。后者就是崩离的来源。你的皮肤不是坏了，是被过度干预了。在一次深夜加班之后，沈浩洋对着疲惫的他这样说。那晚他是卸了妆的状态，工位之前，他看着他脸上的泛红与真实。你别这样看我，他懊恼而且有些气愤，你的脸不是你的错。他说，仍旧冷静，或是冷酷。第4章，蜂巢与空泡。艺林的皮肤在另一次雷射之后还是出现持续反黑的表现，或者因为自信的崩解，或是职业形象的需求，他不敢出门，甚至不接一言的电话。他开始怀疑自己是否过度依赖这些手段，是否把自信寄托在虚幻的胶原蛋白的增生。我以为我在修复自己，但是我只是在逃避。他在讯息里写道，一言回复着，我也曾经逃避。直到我发现，身体的修复不是依靠外力，而是靠时间与信任。他邀请姐姐一起进行清水洗脸，2个人开始记录并且比对每日的肌肤变化。还好一言擅长 AI 模型，可以分析脸红的指数变化。艺林的美容院也有皮肤镜，可以传送给妹妹观察皮肤屏障是否饱满，纹路如何恢复。看着科学数据，两姊妹暂时不追求完美，试着面对真实。艺林第一次素颜出门，是戴着墨镜跟口罩去很远的另一个市场买菜。她说，那是她人生中最勇敢的一次行动。第5章，
直男的浪漫告白，沈浩洋的家族要求他离开新加坡，回到香港接管律师事务所。他犹豫不决，因为易言的存在让他第一次想留在一个地方。他向他告白，不是用花言巧语，而是用一份肌肤监测报告。这是你的皮肤在机戒毒后的变化，炎症指数下降 40%， 屏障恢复率提升了 60%。请相信科学，相信你自己，相信你的勇气。他看着报告，眼眶泛红。你是唯一一个在我最丑的时候还愿意看我的人。他笑了，你从来不丑，你只是太真实。第6章，直指人心的不只是科技，还有尊严。Neuroskin 推出了新一代 AI 肌肤判读系统，让 AI 学习专科医师辨识皮肤状态，并提供非侵入式修复建议。易言是项目负责人，当然也成为产品经理。他在发表会上素颜登场，素颜但依旧是全场焦点。我们不再追求完美，而是追求健康与真实，他说。易林坐在台下，眼眶泛红。他的皮肤还在修复中，红肿干热，但已经不再害怕。沈浩洋站在后排，眼神温柔。他知道这场战争他赢了，他赢的不只是皮肤与爱情，更是家族掌控下的自我认同。第7章，暗流，沈氏律师事务所。沈浩洋的父亲沈仲廷是香港沈氏律师事务所的创办人，曾是华人法律界的传奇人物。沈家3代皆为律师，冷静的传承让沈氏律所不只是法律机构，更是家族权力的延伸。沈浩洋是唯一一个拒绝接班的长子，他选择新加坡，既是为了逃离沈家的掌控，也是为了证明自己能靠实力立足。但沈仲廷从年初忽然病重，律师事务所内部开始出现动荡。堂兄沈浩文试图接管律所，却因贪污丑闻遭到政府调查。沈氏律所的股东会因此要求沈浩洋回港主持大局。你是唯一还有公信力的人，沈仲廷在病床上说。我是你的儿子，不是棋子，沈浩洋冷冷回应。第8章，法律与健康的镜像，未必镜像。易言的肌肤判读系统进入开发的最后阶段。他的素颜演讲在新加坡成为业界话题，许多媒体邀请他分享肌戒毒的心路历程。每一次的公众曝光，每一次都证实他的皮肤确实逐渐恢复，肉眼可见发炎状态明显改善，影像与数据也显示屏障功能重建成功。香港的沈氏律所却成为沈浩洋他无法逃避的枷锁。他开始怀疑法律与家族的羁绊。他留在新加坡保护人，还是回到香港保护家族？他当初选择律师专业是为了自己的尊严，还是继续成为家族的权利、家族的工具？你的事业跟皮肤在修复，而我却开始崩溃。一次深夜，在深夜酒吧，他情绪低落地说，你可以选择不回去。他轻声，自觉无权，但依旧不忍。我不能让沈氏的3代努力毁了。律所是我父母共同的努力，是母亲留给我的最后念想。他握住他的手，那就让我们一起修复它，像你陪我修复我的皮肤，我的信心。我们一点一点尝试，从最初的伤口开始。第9章，家族、审判与掌控。沈浩洋回到香港，主持律师事务所的临时股东会。随着沈浩文贪污证据被逐渐揭露，股东会要求他提出律所改革方案。在易言的协助下，沈氏律所开始引入 AI 辅助系统，提升财务与管理的透明效率。他同时设立独立监察机制，并将律所部分业务转型为公益法律科技平台。幸好有 AI 技术的介入，沈氏律所提供的法律辅助服务才能减轻人工成本，真正落实。他在会议上说，我们不能再用家族的方式经营律所，我们需要信任，也需要新制度。股东们虽然惊奇，却也开始出现信任的声音。他的改革方案获得多数支持，沈浩文虽然被迫辞职，还是保留了不入狱的颜面。
后者是沈仲廷为了家族与他达成的默契。那一刻，沈浩洋终于从沈家的阴影中走出来，不是靠阴暗的逃避，而是靠勇敢的直面家族危机。他赢了，但是依旧没有接任律所董事长。他把沈氏律所交给妹妹沈月婉，自己成立浩律科技，专注于 AI 法律系统的研发。他选择走自己的路，选择替沈家选择一个不是男性，却依然符合传统的良善接班人。从香港回程新加坡，沈浩洋在班机上打开一言传来的肌肤判读结果，他的炎症指数已降至最低，屏障功能完全恢复。他的脸不再是战场，是扎扎实实的上帝给予的重生礼物。微笑着，他打了一个简单信息：我回来了。第10章，素颜的婚约。一言在新加坡的生活逐渐稳定，他的肌肤监测获得国际认证，成为亚洲市场的标杆。他的颜值不再需要彩妆作为武器，健康的素颜就是社会信任的象征。他受邀回到大学的母校做杰出校友演讲，向着台下的学弟学妹展示自己14天机戒毒的纪录相片。从泛红到修复，从红疹焦虑到自信，每一针都是他的告白。我们的皮肤不需要被控制，现代人的生理与心理都同样需要被珍视、被理解。他说。演讲结束后，他走出熟悉的校园，就看到沈浩洋站在门口。他看到他的手里拿着一枚戒指，不是钻石，是由 AI 设计的胶原蛋白分子结构图案。他说，我想和你一起创业， AI 法律与 AI 肌肤，我们可以一起改变世界。他笑了，你确定要跟一个只愿意素颜的女人一起走，素颜一生？他点头，你是我见过最坚强的美丽脸庞。素颜的你就是。他笑着，晶莹如泪，笑着点头。结语，许我素颜。机戒毒不是放弃自己，而是信任自然，信任自己的重建能力。股东会要求的律所改革不是对沈氏的背叛，而是对过去的修正，对人性的信任与救赎。在这座 AI 之城里，乔一言用科学疗愈，用爱与信任让肌肤重生。沈浩洋用法律对抗桎梏，用信念重塑制度，用勇气守护家族以及自尊，还有爱情。他们的故事是一场关于对生命的真实信任与对虚幻的破解革命。他的脸曾经是他的履历表，也将永远是他的履历。他的选择是他的告白。而他们的素颜将是彼此最深的承诺。